表单部分其实用在很多地方上面，只要你需要让使用者输入资料的话，那你都需要这个做一个表单啊，当成是跟使用者之间沟通的桥梁哦。那当然你第一个要怎么样把它叫出来，也许你可以多一个按钮哦，那按下它它会跳出来。那接下来当然你可能需要让使用者填1234，填完之后的话呢，我们帮他产生后面的456 OK 哈，这个后面三个是我们自动帮他产生的。那所以呢请他填一个资料，那填资料的话可能你还需要做一些防呆哈。那所谓防呆是我自己想到一个名称，那所谓防呆是防止使用者应该做而没做，比如说呢如果应该要输入资料可他没输入，他就给你按个确定，那这时候当然你要怎么样阻止他请输入姓名，对不对？然后并且按确定的时候跟他讲说你一定要给我填到哪一个储存格呢，这个储存格，所以你就填一个储存格好，然后但是他可能又给你按一个确定，你又没有填资料，有没有请输入，他又跳到这里，他要填理论上反正就每个地方都要防呆，不然的话就是一定会有问题的啦。 OK 好，那假设这边我就输入了第一个防呆可能是什么这个正确的应该是输入这样子，首先输入一个再按一个确定，它就自动填四个进去，自动产生三个，有没有 OK 齁，所以这个就填上去了，然后这个三个是自动产生的 OK。 那再来的话呢可能还有第二种防呆吧齁，假设我今天按 Enter， 然后应该输入是0到100分，它输入120分然后 Enter， 假如说这边有一个错误是什么呢，范围不正确，所以这个地方应该怎样要帮他检查出来，然后按确定的时候除了检查出来之外跳一个讯息告诉他请输入0到100分之间，并且把旧错误的成绩删掉，游标放在上面，好，类似像这样按确定请输入正确数字，我是没有提示的0到100之间我应该理论上应该也可以知道删掉重来好 OK， 除非他一定要输入正确的才会输入到那个里面。那除了这个之外的话也有可能什么呢，有人讲填成绩是填什么填比如说填一个什么呢，假设他不是填数字而是填什么呢，填 AAA 好了，类似像这样，那这个也不行啊，那如果填的那你要怎样防止它错误，所以怎么按确定，你要怎么样把它删掉请输入数字这个地方一定要，而且要知道说哪一个储存哪一个格子不对把它删掉重来一下类似这样的不过如果你都正确的话会向下，最后按一个 N， 其实不一定按确定因为后来有同学说老师那我习惯都在键盘上操作如果你还要再让我从键盘移到滑鼠这个距离，他会觉得每天这样做这样可能会有50间嘛，对不对？因为一直伸一直缩一直伸，因为你要一直输入一直伸，所以最好不要离开键盘的位置，按个 Enter 自动就输入了，而且输入完之后呢把旧的资料清空，那游标呢再移到最上面去，他又可以再输入下一笔资料，对不对？那这样的话呢感觉其实就还只要他资料在旁边嘛 Enter 他可以换下一个，那不就一直可以输入嘛 OK， 这个大概就是表单的逻辑啦大概跟各位说明一下，那要怎么样完成这样一个表单，其实你还可以改写成其他用途啦第一个的话呢我们要先把这个表单先画出来，画出来第一步那里面大概就是这个是标签，这个是文字方块，这个是命令按钮，会有三种元件，底下就是一个表单然后第二个的话呢你需要一个按钮把它怎么样启动起来，第三个呢就是把这个底下的程式把它写完里面包含就是说我们要怎么样把使用者输入的资料输入到这个地方，然后自动帮它产生后面的东西另外呢判断什么呢，它输入的资料有没有错误，如果有错误呢那你要纠正它，那有没有错误这个部分是用逻辑判断，其实就 if 什么条件 then 做什么处置 OK， 那我们一步步来看首先第一个呢要怎么样建一个表单，一样在开发人员里面
哎，那我们重新再来，我再把它关掉，这是完成的。哦 ，OK， 好，那我回到那个刚刚完全没做的，就跟你们一样哈、哦。第一个的话，先切到 Visual Basic。第二个的话呢，要怎么样产生一个表单哈、哦？请各位注意一下哈、哦，在这个上方之前是插入一个模组，那它的位置，如果你要表单的话，它的位置是在上面这里，制定表单。所以我们第一步要把这个表单给画出来，按右键哈、哦，插入一个制定表单。再来上面有个工具箱了，你把它移到这边来，那大小自己调整一下。那我会需要做什么呢？第一个，把表单的名字变更一下，它现在预设名称叫 User Form One， 那我希望把它改成别的，比如说我希望改一个名称叫 Home、哦啊、当然以后你要叫不一定要叫 Home 了，这个名称自己取的。 Home 之后 Enter 一下 OK， 第一个名称改成 Home， 这边会改。第二个的话改什么呢？其实你们也可以参考这个云端上面、哦、我这边有一个程式码，就是跟这个参考底下这边画面这个差不多。 Home 第二个呢，左上角改成成绩系统，底下的颜色改成浅绿色、哦、不过如果你不喜欢浅绿色，你可以改其他颜色都没关系、哦、这个我只是示意一下。那如何变更？一改 Name， 二改 Caption。 Caption 指的就是左上角的东西，所以如果说你、哦输入一个成绩系统 ，Enter 之后的话，它的左上角有没有？哎，就会被你变更了。Enter，OK，、okay、好，第二个步骤哈、哦，这个是 Name， 这个是左上角，第三个底下的颜色呢，其实就 Back Color 啊、哦，背景的颜色，请你用调色盘改成浅绿色 ，OK， 完成。好，第一步表单的部分。我习惯是由外面先做好，然后再往里面。里面有哪一些东西呢？包含就是你可以看到一二三四啊，这四个实际上就是我们 Excel 里面的，这个加一个姓名好了，因为这个第一个栏位名称没加啊、哦，这个是姓名，这个自己加一下。那就是这四个哈、哦、栏位名称，所以。如果你这个名称将来要拿来用的话，我是建议我的习惯是贴到那个记事本过滤一下，因为它里面有一些格式，用记事本可以过滤掉，那把这个到时候贴到那个上面去。那第二个是什么呢？会有四个文字方块加一个命令按钮。那做法上面我 demo 一下，一游标先点这边一下，找到工具箱里面的 label， 这个 label 指的是标签。第二个是 text box， 指的是文字方块。第三个是用命令按钮，所以会有一二三三个东西。那这三个东西分别再把它放到这边来哦，这个就是我们要放的位置啊、哦。那我试一下给各位看啊，不过可能会有一种状况啊、哦，因为有些同学习惯看到叉叉就给它点下去了，然后再点一下，哎，不见了哈、哦。其实如果不见没关系啦，检视里面的工具箱也会出现。OK， 因为这个蛮常遇到的同学常问的问题啊、哦。Label。拉一个，这个叫姓名嘛，所以一 name 不用改，因为这个标签只是好看，让使用者知道后面填什么，重点在后面不在前面。那这边的话呢，它的 caption 指的是上面的字哈，叫什么叫姓名 ？Enter， 好，上面姓名改了，不过呢，因为它的字太小，所以怎么办呢？请你把那个底下再拉下去，这边有个 form， 点一下有没有？旁边有个小按钮哦哈。大概把它放大到多大？我想你自己试一下，也许到这个太大哈、哦，再把它往这个大小自己挑一下，大概18好了哈、哦。OK， 好，接下来的话呢，稍微调一下，那个量一下，大概四个字的大小吧，因为后面还会有四个字的，所以呢，大概就是类似像这么宽啊。底色的话就用灰色啊，底色的话就是 back color， 所以你这边啊，不过颜色嘛，我想你自己可以自己。调一下颜色啦，我只是大概调一下，然后呢，前景的颜色就 full color， 哦，把它改成什么？改成也许深绿色好了哦。OK， 类似像这样子。那你做好一个啊，这个叫颜色哈、哦，这个属性指的是外观呐、啊。其他的如果没讲到的，你也可以再试一下哦，试错没关系，反正就是 delete 掉重来过就好了哦。那可能问的比较多是字中的问题。因为之前的同学老师那靠左不好看，我希望它字中怎么字中啊，其实这个属性、哦、它会有一个啊，用猜的猜出来，
文字至中，所以有一个有没有 text 就文字嘛 ，a lig 就是那个它的那个对齐方式，所以这个属性的话，假如你怎么样把它调成什么呢？它预设好像是 left 嘛，你调成 center 不就好了 ？OK， 字就中间的。但是呢，哈，同学还有另外问的问题说，老师呢，我希望垂直也至中，有没有办法？啊，目前来看呢，应该是没办法，因为没有这个属性标签，所以没有办法做垂直。所以怎么办呢？尽可能哈，你不要，如果没有这个功能，那你就是做的比较比较怪怪的就好了。哦，反正这个它因为它有功能可以做，没功能呢，那你只能做一些变化了啦。哈 ，OK， 好，那做好一个之后的话呢，其他的你不用再重做了，你直接 Ctrl 键按住，向下拉一个、两个、三个。四个有没有？哎，非常完美，刚刚好。不过也许啦哈，你们等一下试试看，砍出去按住，也许会东倒西歪的，没关系。选取它之后有没有？上面有个格式对齐，主控项指的是你第一次碰到那一个，一定是白色的。你可以这个白色对齐，全部对齐它。OK， 另外呢，它的上下间距也可以垂直间距设为相等，哎，全部都一样了。那你再去变更它里面的 caption。第二个的话，也许就是什么呢？哎，答案考核，哦 ，Ctrl C， 然后把它贴上一下 Enter。好，第二个、第三、第四都有了。好、哦，那再来就怎么样呢？把那个底下的再来就是文字方块拉一个。至于多大哈、哦，这个自己再瞧一下啦。啊，如果太大太小，如果高度希望跟它一样的话，你可以怎么样？哎，以它是主控项，先碰到它，再碰到它。做什么呢？哎，格式里面的，这个大小，你可以怎么样啊？比如说高度一样，哦，啊，或者完全一样了，我高度一样好了。你会发现哈，它跟它的高度有没有一模一样了？就是它跟它 copy， 哦，那底下要一样的话，你就可以怎么拉一下 ，Ctrl 键复制就好了，这样就会四个一样了，哦。啊，如果说你弄得不整齐，怎么样？你可以在格式里面呢，垂直间距设为相等，有没有让它相等？因为有时候没有办法一次那么准确嘛，哈、哦。然后再来就是把这个 Command Button 拉过来，那上面的名称呢，把它改成就 Caption， 这个改成什么？改成确定，或者叫新增也可以啦。那它的大小的话呢，就是 Font， 啊、哦，有没有这个一样，大概18好了，哦，然后。字的颜色啦、啊、底色啦、啊、我想这个部分自己再把它瞧一下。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基本上就完成了哎、欸、这个画面上面的这个表单齁，你可以换个红色好了，这样子完成。OK。那你当然如果你要看最后的结果，上面有个执行，它又跳出来长这样子。啊，不过这个当然是第一阶段了齁，那请各位试一下齁。可能比较重要的一先按右键齁，插入一个制定表单。这个属性哦，哈，记得我大概改了，哦，一、二、三。啊，至于其他，我想如果也可以试试看呢，不见得说都不能动哈，只是说你可以看一下前面的那个属性的名称，哦，包含就是什么字的大小啦、对齐方式啦、宽跟高啦等等的哈，反正就是它的外观哈，这我想各位试一下哈。